这个单教授内底吼，伊即篇伊描写了足精彩吼，就是讲台湾政党政治未来到第三世纪的这个空间啦吼，啊，伊基本上是伫讲这个制度面的部分吼，我是讲了足精彩，啊，伊我唔是专门，我是语谈人、语谈人啦，所以伊嘛叫我另外写一挂文字吼，所以我就把我的文字单单看十五分钟来给他讲来刷了，嗯，这个。这个等会系列吼，因为你看一篇用用用，在一种底下写的吼，所以维护黄色的吼，才开始。啊，第一个就是讲吼，啊，到底伊讲这第三世纪的艺术是甚么回事？未来有差不多是三个栋以上的艺术吧？啊，是李总统讲的讲本土的东西，吼。啊，那当然，若是三个栋，这可能较好处理啦。那李总统讲的讲本土两个栋，啊，这就有可能讲取而代之啦，取代。比如讲，啊，取代政权嘞，有可能是一种，就是讲民进党搞的，吼，啊，国民党分裂，吼，啊，有一个新的党来取代，吼，啊是。另外一种就是讲国民党分裂，啊，民进党搞的，啊，所以吼，对，到底是这个，啊，啊，是嘞，嘛，另外一种政权嘞，那些甲政权拢分裂，吼，啊，变作两个吼，错错的摆个错错，啊，变作两个党出来，咱也知影啦，吼，就是讲到底这个是第三势力，还是李总统想的未来的吼有两个党？好、哦、，OK。啊，所以过来第二讲理论上呢，吼、哦，啊，咱来讲到底什么时阵吼、哦、一个新的政党会出现，吼、哦，当然现有的政党一定是做不起光的啦，吼、哦，这个这我想这也理解滴的啦，吼、哦，上好你是卖搞书呆，啊，你做为小朋友，做为侧翼的对嘛，发现朋友对，吼、哦，这大概是安尼，好、哦，不过吼，那讲起来大概有三种可能，第二讲选举大败啦，比如民进党。啊，国民党年底七号伊选了多好的时阵吼，啊，大败的时阵，啊，伊只个或者是叫做吼，即个民进新的或者结盟，即马做副主席第三个变过来吼，啊，这有可能。第二个伊讲外部的力量啦，吼、啊，比如讲你来看钓鱼台也好，啊，菲律宾也好，啊，最近越南也好啦，吼，啊，你啥物事拢出包就对，你就是讲吼，要代表钱买老细嘛，吼、啊，就是讲叫做含蛋的嘛，有可能。第三项呢，就是讲政府帮盘啊，政府帮盘，咱在讲这個太阳花，这学生伊拉讲是花两个月时间嘛，达十天。啊，你若国民党硬要弄的时阵，哈、啊，有可能是伊的帮盘，咱唔知啊，哈、啊，这是讲诶，一般来讲，那更加进一步来讲，讲好理论上是安怎，哈、啊，是安怎有可能诶，新的党有法度，什么因素会出来，哈、啊？大概甲归纳出来吼，甲归纳出来大概三大个即个因素，一个就是讲制度，第二个就是社会经济即个结构，第三就是讲精英因内底怎么发发来变吼。我想第一个部分就是政治制度，当然拄啊吼，对陈教授意思讲，那制度无改变的时阵，足困难的啦。我的感觉无一定啦，吼，无一定啦，吼。OK， 当然即个来讲啊、到底即个现有的制度。有可能有利也是不利啦。咱知讲，咱这个国会减半，甲改做单一选举，基本上是民进党还是啊，甲国民党两个合起来，要甲亲民党甲这个吼、哦、这个大联创掉啦，差不多是安尼啦。吼、哦，所以你嘛用看出来，大家亲民党都过去嘛。啊，好啊，这个大联出三线，吼、哦，是为了多选举前的时阵来出，啊、你总统在吹票，吼、哦。啊，这背后内底是讲单一选举甲总统。好、哦，这个总统直选基本上是会两大党啦。哦，啊，我陈教授讲的讲啊，因为各有这个咱有不分区的一部分，所以小党啊小小啊有空间吼、哦。啊，用英语来讲讲 two block system， 就是讲两大撮就对了啦，吼、哦，两大撮。好、哦，啊，你有选总统选人出来，你才有资格啦。所以到尾也差不多是两大党啦，吼、哦，两撮安尼。但是咱莫忘记的讲。但一选区也好，啊，咱民进党当初的时阵，拢是从这个县市长出线的啦。你从国会要甲取代，真困难，因为国民党是甲地方才会结合起，做垂直这个分工，吼、啊，间接统治像英国人安尼，吼、啊，所以啊，因这是小鸡带母鸡啦。啊，咱地方基本上是较少啦，咱是为这个都会区重新改革的，吼、啊，从东边开始的，所以有较困难一寡，吼、啊。所以你若要国会取代，真困难，吼、啊。啊，这个总统的时阵，咱当讲为。过去台北县，为台北市啊，总统选举的时阵，吼，其实咱是有迄个空间伫的。另外一个莫忘记了吼，单一选区是一个足敏感的。足侪人讲讲，因为吼，咱迄阵算了啊，变算了唔对，单一选区，所以就拢输了了。你莫去计算金门妈祖吼，迄个朋友，莫去算迄个花莲台，大家都看我计一输啦，一输啦，讲就一输啦，一输啦啦。咱知影讲吼，过去的时阵吼，我计记两个例就好啦。
过去英国的这政党的时阵是这个工党加这诶、個，这个自由党加保守党，从19世纪加20世纪的时阵，但是尾啊，工人开始有投票权的时阵，自由党无法度去接受这个市场，所以呢，一暝中间自由党全咧变成就是小党，到即阵已经几十党啊，要四个是要话差不多半条命的状况。好，这是因为单一选区足敏感的，好，政权好的猪羊变色。另外一个就是讲，咱看加拿大，伊嘛是单一选区啊，咱只有加拿大得来当选，哈 ，OK。好，咱加拿大过去的时阵，哈，这个哈啊，执政党是硬要甲通过甲美国的北美自由，哈，这个自由贸易这个协定中间啦，哈，伊硬过。但是呢，佮改选的时阵，哈，本来咱180席的变成剩230席，这个政党就来消耗去。好，这是单一选区，伊对于这个民意的这个哈政府的表现甲民意的这个哈足敏感，一瞬啊。就变去啊，变天啊！问题人讲，咱对地方拢无啥用心的。我想蔡英文做主席的时阵，甲地方拢无几条嘛，啊表示讲伊对地方够选举。伊我想伊讲是拍空战啦，吼、哦，即、這个吼、哦、打巷战的，我可能有较难一寡啦，吼、哦。但是我想在少年啊，伊若开始去吼遍地开花的时阵，甚至我都哭下底无，啊，这是足重要滴啦，吼、哦。OK， 好，这是制度，所以我刚刚讲。制度免改变外紧啦。第二个是社会经济这个结构这部分哈，社会经济结构这部分就是讲，咱一般来讲就是讲用认同这个战术嘛。啊，认同就是讲统独也好啦，哈，啊是要讲外省本省也好，啊是台湾人跟中国人差不多是讲安尼来讲啦，哈。啊，这几冬啊，大家当然无啥爱讲这个统独这部分，新中间路线也好，啊是中华民国是台湾，台湾是中华民国这部分啦。诶，这是咱家己人嘛来讲啊，不怪人别人人看到啊，对无？好 ，OK， 好啊，等这个战术的这个时阵差不多。就是吼，民进党一直我有点担心啦，吼，我想是当时足清楚的嘛，吼，啊是基本上即下民进党内底吼，我个看个当然是差不多中国会有捧哈捧即个谢长廷啦，吼，拉谢长廷打苏贞昌，以苏贞昌讲要甲日本甲美国是民主同盟的嘛，啊，那像咧军事同盟，两种军事同盟，啊，即个中间的是尊英啦，吼 ，OK， 拉谢。打输尊英啦、啊，所以英差不多是安尼嘛，安尼过来，咱也是知影啦吼。但是呢，唔是安尼尔，其实一个足奇怪，讲最近陈昌文讲一个足奇怪，才一个人就对，伊讲啊，你只敢敢那反台独，你无法度是变一个力量嘛。我足奇怪，这是陈昌文讲的，讲意思讲国民党现主席是保持现状，中华民国唔是长治久安呢，伊安尼讲哦 ，OK。人家一个破草书啊，咱大家当作是这套天书，人讲不是啦。迄文化部的差不多是迄个哪，你知迄个是啥物？哦，这个咱大家讲迄个，咱你知影迄个文化部记得对啦。好 ，OK。啊，所以人来因家己嘛咧反省的时阵呢，印象咧换过来呢。啊，印象咧换过来，中间是叫遐少年啊，因为少年啊是发大刀吧，我是大刀的哦，啊，叫做好大呀。民进党无啥爱讲呢，政经分离呢。啊，少年啊是毋是呢？因为讲伊无啥好大。是迄个22K 阿伯先哈，无法度有这个机会，有可能去做台老的时阵，所以伊开始烦恼讲，哦，原来我遐个歹过，其实拢是中国的关系，所以因这个是反中呢，反中支持台独啊，所以伊甲这两个合作会的时阵，我想是讲，人少年在咧翻身的时阵，伊甲这個政党这部分，甲这两个轴线，比如讲统独认同的轴线，甲经济分配这两个合作会，就是左独啦，这一个新的啦。啊，过去咱公司呢，这部分有法度有啥物人呢？台联当初有小可伫讲啥物条件，但是迄论述无够，做时间足短，人会感觉讲，哎，过去咱拢是反共，为日本时代甲人反共，才讲出来时阵就很死。所以伊即阵台联结果会用讲，即个传统产业这部分伊足认真的，但是呢，即个分配这部分无人敢去处理啦。另外讲最近另外一条吼，一个有这个轴线改变的就是这亲民党啊，亲民党这上个过去是左右开中，国民党甲吼国民党的本土甲这边吼，各吼两边甲瓦新党这边两个甲来甲别的时阵吼，啊伊最近走中国甲习近平讲伊是反对台独的嘛，所以伊足清楚伊反对台独，好啊，伊要去习惯他的吼 ，OK。但你甲看吼，这只迄个马英九就好，马英九正开始滴吼，唔知咩时阵走伊妈妈巴肚子宫内底嘛，你应该看讲科技伊卖讲就好啦，啊你去看刚才伊，刚才伊就讲你有在。调的无生产力的人去做科技委员啦，吼、哦，啊你若无在调的，讲你助理教授、甲迄个副教授的时阵，学术有啥海啊做的时阵，伊种人去做干部委员啦，啊是啊，伊个看拢是行动嘛，伊个看拢是行动，所以伊足清楚的嘛，伊无咧调陈章文咧，我就是要挖迄边就对啦。好，所以但这个中间内底是安怎，我是感觉讲这个轴线小可这部分有一寡空间啦，啊大家去努力，真爱好好想啦，讲未来是要哪行啦。咱过去阿边啊，即种时阵讲过去种外省人。在这种是呢，这个吼国家这个企业拢是有在做过，咱中山企业拢吼拢大部分嘛。啊，即卖伊是讲由本土来，即个大财团较有效，
旺旺嘛是台湾人对不？点心嘛是台湾人煮的嘛，哦，无会目屎食人食甜的，遐嘛是台湾人煮的啦。我想大家好好考虑煮的啦，哦，用一个纸，一个换一个相纸的一个材料，这样好。过来，另外就是讲好第三个吼，就是讲看这个叫做精英中间要怎算啦吼。精英中间要怎算，我再有一个图，就是三角同盟，就是讲现主席吼，咱看到过去有做这个啊三十一里啊一部分，就是讲过去咱看到中南美就是三角同盟，意思是吼不神圣的三角同盟啊哈 ，OK 啊。嗯，好，这个刚才讲 Holy Roman Empire 神圣罗马帝国嘛，哈，神圣罗，它是不神圣，又不罗马，又不是帝国的，哈，而且讲这三角同盟是不神圣的，就讲瓦朱，哈，加买办很高啊，加这个政体合作过啦，哈，啊，当然这个哈、哦、外资基本上是中国出钱滴嘛，啊，买办这很高啊是啥人，我唔知呀，但是最近起来讲，我迄间看新闻看者我错，我是讲奇怪，啊，这卖连骨塔是啥中国要去卖连骨塔是啊是啊，哈，伊讲讲。学生这个位啊，旧称是甚物人？是三个英皇帝的啦，哈、哦，一个是或者这个王金平，就是郭台铭，啊，另外是三人，就变成一起旧称，哦，柯总召啦，哦，三个是旧称呢。我看到那当地呢，哇、哦，郭台铭怎啊样啊？啊，过来讲，民进党华山论剑的学生位啊，柯总召起来讲咩？会图台，会台独党纲啊，我唔知，啊是甚物人？听讲是讲新加坡迄个曹新成，是毋是？哦，伊拢新得出新的，是毋是？我唔知讲这买办是甚物人？啊，是这个买办未来伊要去做这个特首啊，我得看咧。哦，可怜哈！啊，政客呢？这政客是国民党、民进党，是不是？啊，拜伊嘛是讲，我嘛袂去做看高啊，一部分三角同盟，我都唔知影一部分啦。哈、哦、，OK， 所以讲精英中间这到底是安怎去的？但是这内底上大个变数，我感觉是讲新的这个哈，学生内底因这个势力变哪行啦？哈、哦，啊，我看是有两条路线啦。哈、哦，第一讲，你若讲准讲是讲，若要比例代表这部分，就是讲要抢滩5%，我想如果比如。但是都认定啦，哦，但是安尼啦，啊，但是这少年咧感觉满足安尼，哦，我唔知。第二项就是讲吼，我拄仔咧讲讲，其实咱要选总统的时阵，是毋是林志宏，还是啥物人有可能会出来甲小英拼总统咧？哦，而讲咱这个模式，哦，像是讲二阶段这个初选阶段嘛，民进党先第一阶段吼，这个初选，啊，第二阶段再来甲林志宏拼操算，我唔知啊，这民进党先去处理，我唔知。好 ，OK， 我的结论是安尼啦，吼，我的结论是安尼讲。第一个啦，就讲即马即个线中间陈昌文提出来对台独的关心，联合报即马最近其实你甲看讲伊个社论，然后有些小社小社论，然后写了，就我感觉就是台独的名声咧过分咧高，啊，都不过是讲伊是对伊个地中华民国，伊个甲咱讲讲中华民国是足好个啦，发展足啊袂歹大啦，吼 ，OK， 哦，啊你是讲迄敢惊个，陈昌文讲那就惊袂来，保持现状不是永远。小英是讲安尼个，讲伊个这少年讲，你们终究你们这些少年啊，还是需要民进党的啦。嗯，我唔知影。好 ，OK， 好，我唔知影。好，最近柯文哲讲要改遐少年啊，叫少年讲莫回出小弟啦。好，有咩看法？好 ，OK， 好，小心哦。第三个，我是刚刚引用一个日本人，这叫子安哈，宣邦，这是一个哈，六零年代日本的一个哈学运分子啦，哈，伊即马伫教书啦。伊这个期待啦，我想我嘛对这少年来讲未来安怎我唔知道，我的期待就是讲有几点，第一点就是讲蹲点啦。我看最近去的时阵，啊做了袂歹，你看，因为过去地方咧办迄演讲吼，我拿去去民进党办的好，其他办的好，你感觉演讲是咧演讲的时阵嘛吼，我咧听来听去，讲顶头台下顶台下卡，咱工作人员比下卡人比较侪啦。我等下咧，阮太问我，啊你等下啥物感想？我刚闻到烟香味，你讲点讲？好，这是讲地方上啦，这是讲足悲哀一部分啦，但一动员之下来啦，哈 ，OK。但这少年咧，伊办这地方，可能不只要留一滴。咱有法多甲这现代多这个物件，甲老百姓生活合作会无？这是一个咱的，但这少年也有感觉，好，而且很好这部分有法多甲合作会无？这第一项，第二项就是讲啊，无更加孤单，另外一个极端就是去读册，好，读册这知识还是。那过去二十冬，咱就讲讲有材料，你就去读册嘛。啊，所以遐助理就是安尼啊，你看，咱委员去助理开始用笔来做政治对无？啊，另外这阮都无材料，只好去读册对无？好 ，OK， 好啊，但是两项拢爱有人啦。咱台湾人无啥会读册，我特别讲。早期像邓教授、哦郭教授这些罗教授，伊来去读册，遐足少，迄是台湾人足侪人个。即我感觉讲，阮这代要出国，即马少年遐足侪拢袂出国毕业了。啊，伊就边啊就海啊做嘛，你知道？就是讲。中文啊，咱过去拢读迄个外文的对无，读盗版的嘛，
啊，即摆拢毋是啊，先上网看卖，讲有中文翻译无，啊，就大家人拄到，所以咱的学术的差距都啊含在内啦吼。最后一个我就讲，讲无咱来插政治敢袂用哩，即有人就讲那是插政治是不垃圾的代志，真个是唔对呢。啊，迄垃圾的代志，垃圾人去做唔对嘛，平常人去做，啊，这少年的既然较冲。来插政治啦，叫不管你是要当民进党也好，还是地方上，不你老爸也是地方派，因为咱今仔日内底有真侪是地方派黑少年第二代的吼，无你来抢啊，你嘛来选举掉一个，哦，这是我非常特别的感觉。